翌日上午十点，宁大兰在帕马已经被送去疗养院了，有专人看护。送我过去。乐宇兴奋的应声，轰了一脚油门就驶出了医院。夫人终于有情绪波动了，说不定过几天她就能彻底的恢复到曾经的模样了。与此同时，黎翘前脚刚走，贺琛和丽云就抵达了皇家医院。治疗方案定没定？在讨论，真想好了。我听说 MECT 治疗会有后遗症，或多或少，而且不排除记忆短时间混乱。需要想，尽快安排。只要你配合，一切就能按部就班。你急个什么？怕黎翘跑了？废话那么多。行，你有病，老子不跟你一般见识。我昨天看见贺晴了。想回去夺权的话，带上黑鹰。国际会各分支的联络人明晰，我给过你，自己联系。张少岩，你哪只眼睛看出老子要回去夺权了？你随意。你对贺晴什么态度？可有可无。帕马城郊疗养院。你相信报应吗？你要是真疯了，倒也算是皆大欢喜。若是装疯卖傻，就不知道你还能熬多久了。小姑娘，你看，这是我和阿尊的结婚照，我们是不是很般配呀？黎翘冷淡地瞥着他手里的东西，那根本就不是什么结婚照，而是一个入院疗养证。如果我是你，与其用这种方式来表真心，还不如去阿尊面前破釜沉舟一回。看护他的护工是谁安排的？应该是魏昂，住院的手续都是他办理的。叫过来。洛宇不明白黎翘要做什么，应声后就转身去找人。不到三分钟，护工疾步跟着洛宇来到了木质长廊。见过少夫人。你是老宅的人？是的，当初魏先生安排我在这里照顾钱夫人，并且让我有事情及时汇报。有什么汇报的必要？何必浪费老宅资源？没一会儿，黎翘一声令下，便撤走了魏昂安排的护工。待护工离开，他看着一脸懵懂的明黛兰，既然想当个疯子，就不该有什么期待。你是非不分，折磨少爷11年，我还没有找你算账，你怎么还有期待能够重回伤势？阿尊，阿尊，你叫他名字的时候，不觉得自己玷污了他吗？萧夫人，你和萧红道并没有办离婚手续，即便他死了，你也只能永远做他的遗孀，而不是阿尊的夫人。明黛兰自始至终都没有说过一句话，直到黎翘走后，被他捧在掌心的小本唾手掉在了地上。